所有的好朋友陆陆续续来到现场。那今天呢，我们的节目非常的精彩，大家可以慢慢吃、慢慢享用，也可以慢慢欣赏我们台上的演出。那如果大家有想要点歌的话呢，也可以到我们的后台跟我们的专业的陆陆老师点歌。今天就是一个大型的同乐会，希望大家可以玩得开心。那我想呢，台上节目呢，一样会去大家会这首好听的这个抖音上面的歌曲，小朋友都很喜欢的《大田后生家》，谢谢。所有的千呼万唤呢，把我们张董事长给迎来了。哇，张董事长立于现场。对啊，来，这次大家以热烈的掌声欢迎我们张董事长的莅临。欢迎董事长。对，这个贵人总是多事情繁忙，所以呢，那也需要他，这也需要他。好，我想呢，在今天我们虽然是原定要2点钟开始，但是也合着大家的行程跟您的时间来做配合，所以呢，我们延至3点钟进行哦。好的，你看。现在还是电话不离手，我跟你讲，全世界都在找他，都在找他，他太忙了。来，所以待会呢，等他这个稍微哈，这个把所有的事情来安排之后，那我们再来邀请他跟何董一起上台来跟大家来说几句话。好的，您在安排歌曲的时候，我尽量不要打搅。对，因为乐团的唱歌的方式就是让大家好好的来听歌。嘿，那其他要需要啦，比赛的时候就需要我再来安排这样哈。好，那所以呢，大家希望呢持续着我们的烧烤，已经把我们所有的重要的一些这个食物都已经摆出来了。大家有需要的话，请主动到前面去。我每次看到那个我就快要不行了，不能哈，垂涎30，快要走下去吃呀。这个让我讲话都开始结巴了，因为太好吃，太美味。我们发现到很多的烧烤，他们所烧烤的物资跟我们今天的内容不太一样，不太一样。对，你看它这个都是有一点点养生的东西。哦，对对对，有青菜，有肉，对，像是这个，对，所以它全部它控制的火候也非常不错。对，不是像我们其他在大街上买的那黑炉锅炉，对对对，完全不一样。对，那完全没有营养可分的哦。好，来，那所以大家边吃边聊，来边听歌啊，让大家话家常哈，来先稍微聊一下，我们节目继续再来安排介绍我们的好歌。好的，再来这首经典歌曲《潇洒走一回》，谢谢。
谢谢。那希望呢，今天舞台上安排的歌曲呢，大家都能够喜欢。那如果想听什么歌的话呢，如果没有唱到，你想自己唱一唱也可以。我们今天有这个百万的灯光音响在现场，就等着你来开这个个人演唱会。好，那我想呢，节目就是安排这首旁边的歌曲《Aurora》送给大家。每个人都希望家里面呢能够跟家里人好来烤一个烤肉，对。但是呢，我又有其他的生活朋友圈，然后另外一个朋友圈，你知道曾经有很多的朋友啊，他就是因为有很多的朋友圈，一个中秋节他可能烤十次烤肉，那么多。他就说他那一整个月每天都在吃烤肉，他就受不了。不会，他就说去啊，到最后他就发现到最后只喝酒。我每次跟大家这个。见见面聊聊天，对，很有兴趣，朋友相聚，对，是真的这样哦。那我想呢，不管是任何朋友，大家在发起什么活动的时候，啊，参与感很重要。是啊，这个是放心。对，这样子大家哈，凝聚的力量也变很大，越来越大。来，我等你，为什么一直讲话哈？来，那个帅哥打赏你了，看到了，对。所以呢，我就一直在讲话讲很久，结果你哥哥很客气，一直在指挥讲东讲西，真的好。对啊，你说什么呢？宋佳琪，你只要讲三个字就可以拿上去。谢谢，拿上去就好。结果大家会我这样推来推去的这样子哈。好，来这杯酒，茶哦，很贴心的，真的贴心。你哥哥倒的，我有看到，还好他没有在放鹅啊，我毕竟吃五颗了。吃下去晚上会一直讲说你睡觉了吗？今天我们吃蛮多颗在后面，五颗，我吃了五颗，然后。晚上就会打电话给你妈，你讲说你睡觉了吗？你妈烤的太好吃了，真的。今天都请专家来烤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大家一定要多吃。是啊，来感谢一下，感谢那个我们最右手边第一位，因为我亲眼看他从口袋里面拿出来。哇，谢谢这位帅哥。介绍一下他的姓名。齐哥。齐哥。啊，哎，
奇哥是一个儿童厂牌很有名的衣服服饰的那个连锁店哦，真的，奇哥，跟爱的世界一样啊。因为我家没有小朋友，你小时候没有穿那个牌子吗？妈妈有买吗？我忘记了，我小时候都是妈妈买的。你们家前面就那个市场，应该是穿市场，对，应该是买菜市场。我也是穿菜市场的。对对，穿菜。来，谢谢奇哥来赞赏我们盐城的光彩。谢谢奇哥，谢谢。对，你看，只有你才有哈，这个哈，钟爱你一个，所以你要好好的表现。好，对，一会，你的时间还有超十分钟，那我唱给奇哥来听一下。好，谢谢。你知道奇哥听你的歌，走路都会这样。都有这个律动，醒的要那样，可能有时候他醒的，真的一定喜欢的，我都很喜欢，那我都站出来站着听。谢谢，对啊，那我们就来再来欣赏，好，谢谢我们这个乡长，加油，谢谢乡长，加油，谢谢，对，今天时间做很久，真的非常感谢哈，好，来，我们就来欣赏名人带来这个精彩的歌声，好，那带来这首《春丽的月光》，谢谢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带来这首呢比较轻快一点的歌曲，带来这首黄轩武的《我的心里只有你没有他》，谢谢。
开心的。真的哦，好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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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OK， 好，谢谢，谢谢，非常谢谢我们的云南带来精彩的歌声哦。好的，那因为呢，我们久等了我们张董事长哈，那何董事长也一直坐镇在我们台下，那是不是呢？现在我们大家也请一个时下来介绍小培，大家一连串精彩的歌声。红萝卜，然后呢白萝卜，白萝卜绿色的话就好像是
那个其他青青青菜，对不对？就像青椒，对，青椒，对对对，有青椒，有什么？对，就是光鲜亮丽，而且呢，哈，这个感觉到非常的这个乐活，所以让大家呢，发现到眼睛啊，不会太明亮哈。来，所以呢，你看大家非常感谢，知道小姐要跑场，所以呢，都拿可乐，可乐，哦，对对对，哈，来，帮你拿麦克风，好，来，谢谢一下，来，谢谢。好，非常谢谢啤酒啊，我也是可乐嘞，百威啤酒哈、哦，来来来，那你还是喝一口好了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喝一口可以吗？你可以喝一口吗？可以喝一口。好，你这300，你这几百块够房吗？一口不会超标。我跟你讲，心里家最低啦，对不对哈、哦？好，还是非常感谢，谢谢。不是他要赶泸州，台北泸州，这喝下去的话，待会这个钱都不够罚款了。哎，你没听过这一代的警察很凶吗？我就被开过两次罚单，我跟你讲，所以我一记忆犹新，我也惊了，你知道吗？对，就是自己做坏事不能怪人家，人家是奉公职守啊，对不对？哈，来，谢谢。当然看到我们台下呢，对于我们歌手的赞赏哈，我们真的是非常的感谢，就表示我们今天所安排的每一位小姐独具大家的这个喜爱哦。所以呢，不管是歌声、身材，还有她的装扮，都是值得大家的赞赏哈，非常感谢。好，来，那我们今天唱歌就不以打搅大家的兴致为主，因为大家今天是自由行动，那所以可能大家喜欢吃、喜欢聊天、喜欢喝酒、喜欢讲话都没关系，就算你要从这边摆一张麻将桌，我也不介意。对，只要您开心，今天什么样都可以哦。是，好，那第二首歌曲的话呢，基本上来讲，今天有很多的嘉宾哈，他们都往后延伸，那所以也希望小朋友待会下去把口罩戴起来。好，没问题。来，那跟我们所有的嘉宾朋友，大家来打声招呼。好的，谢谢。好的，来，谢谢嘞，继续安排这一首《宽古》来跟我们欣赏，谢谢。Thank you.
曲《从前说》来送大家，希望大家会喜欢，谢谢。Shut up.
音社的掌声。好了，来继续安排这首变化妆的歌曲，天衣无缝，共同欣赏，谢谢。好，接着我必须来把我们的情绪继续来调整至我们最嗨的状态，一样的来把诚信跟力量这么光彩来在台上来安排的淋漓尽致。这真的是非常开心的一件事情，透过在今天的人缘预言，也能够让大家的心有一些构想构思，让大家心想事成哦。好的，透过那我们这个精彩的音乐，大家都说是靡靡之音，确定哦。那因为呢，看到大家文歌起舞哦，走路翩翩，甚至呢连我们今天的工作人员，大家也听到这个非常享受营销的音乐，身体呢也这个律动了起来，所以呢，可确信的就是我们的音乐确实可以进入人的这个内心里面哦。好的，那透过在今天的表演呢，从我们这个很长的一个接力赛，从下午的3点进行到现在哦，每一位小姐呢带来精彩的歌声，连番上阵。